7月21号开始守护松烟老树，一直到现在。那到今天已经是第20天了。那在这20天来，其实我们一直提出一个诉求，就是这些光复南路、忠孝东路的这些原本在这里的行道树，这些老树应该保留在原地。那可是，然后我们要求要变更这个道路的设计，因为这个其实原本他们老树站的地方旁边隔个几十公分，就原本就要再重新种一排树，所以我们提出了这样子的诉求，一直到现在已经20天了。可是台北市政府并没有一个非常明确或是非常善意的回应，那元雄集团也没有。那目前我们所知道的是，上个礼拜市政府内部有开一个他们自己的跨局处的一个小组会议，那他们成立了专案小组，可是会议的结论还是以移植这些树木为一个主要的目标，完全没有去讨论到变更路行的这件事。市政府呢一直在谈说，是我们希望台北市呢能够成为一个永续性的绿色的城市。实际上这个户树呢是一个，这个老树是一个非常对所有的这个城市来讲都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纪念物。所以第一个就是说，是我们呢能够，如果说能够把这些这个原来的一些这个老树呢能够留得下来，可以代表就是说是我们这个市民的或者全体国民的一种心意，而且就是说已经达到一个水平啊。非常奇怪的是，在我们的文化上面，我做管理脸书的时候，有大陆人跑来跟我留言，中国人跟我留言，他说我们北京有千年的柳絮飘扬，这是我们的历史跟文化，我们从来没有想要去砍掉我们的柳树，但是我们光复南路上面的木棉花，他可以随便找一个理由他就把树给砍掉，这是非常非常的可恶的地方哦。我们国父纪念馆前面的树有37棵，他都说要移植。那你台北怎样讲？什么叫做移植？所谓的移植，不如说叫做他去送死。他比讲哎，如果他要这样子去移植的话，他干脆啦哈，他干脆你给撤掉的话啊，不要再浪费我们的钱。移植一棵树也要几万块吧，1-2万块钱要不要？也是要吧。哦，实在是真恶毒。第一个呢是城市的历史，城市的历史到底是谁在创造的？城市的历史，就我现在从国内到国外看到的，其实都是居民在创造，也只有居民才会珍惜。那像远雄、像市府这样一个高高在上的共价结构，历史对他们来说没有意义。作为一个导演或一个制作人，在我电影还没有开拍之前，在我还没有开进记者会，在我还没有真的所有的备齐之前，什么都可以改，什么都可以改。即使我今天已经拍了2天，我觉得效果不好或是有什么问题，我都还可以重拍，就是可能要花多一点点费用。可是就我们刚询问教授的看法，现在根本假设这个大巨蛋是一部电影的话，连开拍都还没有开拍啊，是现在还在前置作业而已。所以我虽然不是这个研究建筑或是研究这个都市规划的，但是我以一个导演的身份、制作人的身份来想这件事情，在还没有开始之前当然都可以更改，尤其现在如果争议又这么大的话。所以我必须说，赵老板，我们在做球给你啦，齁，远雄这么大的机构，对不对？我们赶快让你，这个是你之后巨蛋从开始到现在有这么多的争议之后，就真的要落成了。现在真的是让所有的人，包括现在国父纪念馆有这么多陆客来，现在是真的让全世界都在看这个将来这个大巨蛋到底历史定位会是什么？它只是一个娱乐场所吗？只是一个赚钱的地方吗？还是它真的是能够跟我们的都市、跟我们的居民、跟我们的台北市的这个市容、跟我们的大自然能够合在一起这样的一个建案哦，一个建筑物？
好，可是在103年的3月的时候，那个远雄呢才在专线公文中提请这个体育局去做一路救宿的可行方案评估。在这个3年之间呢，结果他们的说法是不可行的。那为什么不可行？那其实他的回应是很笼统的哈、哦，他说因为一路救宿不可行，是因为100年开工到现在呢，他已经这个结构体已经完成60%，所以说我们没有办法再退缩这个结构体，让这个路宿去不做保留。可是这个结构体设置的时候，不是就是应该要先评估这个道路它是不是可以让树木留下来的吗？首先这是光复南路哈、哦，这个现在标起来这是光复南路。那因为它是南北向的，所以我们分左右两侧。那左边这一侧呢，就是左边这次就是南向的车道，右边这次就是北向的车道。好，然后现在第一步呢，我们当然就是把这个路宿都保留下来，原地保留下来。那现在状况是，大概从这边的北侧呢，这个树都已经被移走了。那我们希望这个被移走的树木，它其实也都可以把它再植回。那其中呢，只有这边两棵树可能会，这个它植回的位置可能做一个变更。那为什么这边要空出两棵树？等一下会做解释。那在两排树这个木棉道与这个紫檀保留下来的情况下，我们先把这个远雄设计版里面它会设计两个地下引道的这个设计呢，把它加进来。那地下引道是什么呢？左边这个框框呢，它的这个地下引道其实就是一个是在南向车道的部分。那这个南向车道它其实从这边进来之后，它是可以直接弯入这个商场里面的地下停车场。那这边同时有一个可以从这边从地下停车场出来的这个地下引道，所以这个南向车道呢，它会有一个线道，它是专门让车子进去以及车子出来的。那右边这个呢，向北的车道只会有一个向北出口的一个地下引道存在。那这两个地下引道，因为为了降低我们对交通的影响，所以我们先把它摆上去。那摆上去呢，先看左边这个哈、哦，这个地下引道呢，它原本的位置其实在我们的右边一点点。那为了呢要让这个地下引道贴起这个木棉道的关系，所以这个道路我们都会做稍微幅度都会稍微做修整，就是稍微变窄一点点。可是窄一点的时候设计它其实是符合规定的，因为其实它在设计里面都到了路幅宽度到了3米多4米，它其实在3米只要留3米其实就可以让大客车经过了，所以我们这样子缩减让它去保留这个保留这个木棉道其实是可行的方案。那我们先看这个南向车道呢，我维持它出口的地方，它入口的地方是3向车道，然后后来扩张成4车道。那其中4车道最内车道呢，就会摆入我们刚刚说的南向的这个地下引道。那地下引道一出来的时候，它的右侧就会看到一排我们原先的木棉道在这边存在。那最后呢，也是会以5线道去做出口。那3线道、4线道、5线道这样子的变化呢，是远雄版设计里面是一模一样的，不同的地方只在于我们的路幅比较窄一点点，还有就是我们多了一排就是木棉道的树荫。右边北向车道的部分呢，主要变化比较大的地方是在这个中间这个紫檀道的部分。那紫檀道的部分，它原本的设计到紫檀道我们先姑且说左边这个地方是快车道，右边外面这是慢车道。那快车道跟慢车道它其实就是2+2，一开始地方是2+2，那到中间之后呢会变2+3，外面的慢车道会扩成3道。那再往上走，那这个中间的快车道呢会变成3道，变成3道。那外面这个慢车道原本3道，其中有一道最内车道呢它会变成快车道的地下引道出口，所以最后会变成4+2，然后最后呢再以4+2的方式出口出去。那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这个地方原本是现在是2+2，可是在远雄版里面它其实是3+1，就是说它的快车道有3格，然后慢车道有1格，这样。对，那好，那我们先看一下一张。好，这个左边这个是远雄版的，我们可以看到说它这边是留了三道快车道，一侧的慢车道。那在我们的设计里面是为了要保留那个路数，所以说我们把这个一道快车道划入慢车道去使用，这样。这个地方呢，我们设计里面因为这个北向出口地下引道的出口，它这边要做一个连通，所以这边两棵树会被移走。那我们希望这个树它其实已经被移走了，可是它没有办法原地植回。那这个树呢，我们想说是不是可以植在这边，因为这个地下引道的入口跟出口中间会有一段是空白带，那这个空白带其实就可以作为这个路树去种植的一个地方。其实呢，在右侧就是我刚刚讲的，它一开始的时候是3线快速，1线慢速，然后我们现在会变成2线快速，
两线慢速，那可是我们中间多了一个速翼。好，然后这个再靠北侧一点的时候也是一样，我们是原本三线嘛，然后我们变成两线，然后呢，中间其中一线快车道我们画到慢线道来，那我们其实这个路数是不变的。那他们远雄版的设计里面，它其实种的是新的蒲葵。那其实你从这个图就可以简单看出来，其实蒲葵它的遮阴，它是没什么遮阴效果的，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是它其实是比较不生态，所以不生态意思是说它的树叶比较不容易让鸟类去停留，对，它不是那种很茂密的树叶。然后接下来是蒲葵，它其实就是棕榈科的植物。棕榈科的植物它其实是大型落叶的植物，就是它随时有可能会让大型落叶砸下来伤到这个机车骑士。那其实我们在这边就怀疑说，你在那边种这个植物是不是就是你要定期你要不断的在发标这个工程去做修缩的动作，那其实中间就是会卡很多的利益在里面。那为什么你不让原本的纸团在这边生存就好？其实这个纸团在这边保留下来，它是几乎不用去动它，因为它已经够大也够高了。北侧车南向车道这边呢，其实就是刚刚讲的地下引道的左侧会多一排这个木棉道，那其实它的功能都完全不变，就是三道加一道，然后这边也是三道加一道，只是这一道出口的左侧右侧会出现，就是我们现在的木棉道。那其实这个木棉保留下来，不仅是我们看到一个文化地景的保留，那同时是这个从地下出来的这个车，它可以跟外面这个快速的直行车有一个中间有一个安全的缓冲带。我们要说一下主要有差别的地方，其实就在这个北侧车道的部分，因为从入口的地方两车道变成三车道变成两车道，快车道会有一个快车道会划入慢车道。那慢车道变多的好处是什么？那我们整理了两点。第一点是，其实我们观察到哈，它现在这个出入口位置，你可以发现，如果你在这个忠孝东路上面，或者是你在这个光复南路往北的路上面，你其实找不到一个可以进去的入口。那你要进去这个入，你要进去的时候，你必须要绕到这个市民大道，这边有一个统一的出入口。那所以这个 L 型呢，会产生一个很大的车流量，是要进入这个市民大道的口。那这个进入市民大道口的车子，它必须要在这边做转弯动作，右转的动作。那这个右转动作，它其实如果说你把这个慢车道拓宽的话，就可以增加这个车流的一个效率。那另外是，其实你为什么要去拓宽这个车道？其实本身的原因就是因为这边的人潮会，这边来这边，不管是在影城或来商场的人数会变多。那来这边的人呢，他其实交通方式不外乎两种，一种就是他搭公车来，另外一种就是他坐车来。那他在这边要下车的时候，其实你这边让公车的停靠站变得比较宽广，或是让这个大家可以在那边临停的地方也变得比较广，然后让计程车也可以在这边不会打劫。那其实这就是当初为什么要做道路拓宽的主要原因。那所以我们觉得说，请你把这个快速车道这边缩紧一道，让这边慢车道多一道的时候，其实这不一定会让这个整个的速率会变得比较慢，反而搞不好是一个更有效率的方式。我们这边就提出这样的方案了。那我们希望说，其实不要一直说没有不可能，这个不是说宫崎会影响宫崎的问题，因为这其实是他们在行政上的一个疏失。早在100年的时候，他们其实就要做一路救赎的这个评估，可是迟到103年的时候，才针对这个一路救赎的这个方案草草的评估之后，就说不可行。那原因只是因为他们已经做了这个原有的这个钢结构在这个位置上面。那其实现在的钢结构在原本的位置上面，其实这个以路救赎的方案还是可行的，在我们这个例子里面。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呼吁台北市政府跟远雄这边还是可以就是采纳这个意见，或是做更好的设计，让这些树都可以保留下来。